周杰伦的文化输出也太强了吧，外国学生合唱竟然选择了周董的彩虹，他们还自主创造加入了 rap， 修饰一番也挺好听。让人惊讶的是，各位竟然是用中文唱的，这首歌发音还挺标准。你说你爱是我们的阻碍，就算放开输出很艰难，语言壁垒外加文化壁垒，但如今却能看到外国人唱中文歌，不得不说周董也太牛了。不过话说周董，你的新专辑什么时候才出呢？明年复明年，明年何其多呀。